叔本华说，要么孤独，要么庸俗。一开始总觉得这句话是一个文青的自我安慰，但后来才明白了，这不是一句空话。心理学家勒庞就是研究群体的，最终他将自己的研究写成作品《乌合之众》，里面有句话是这样说的：个体一到群体中，智商就严重降低。为了获得群体的认同，个体愿意抛弃是非，用智商去换取那份让人倍感安全的归属感。2010年，法国《世界报》与出版社联合推出了改变世界的20本书，其中有一本就是《乌合之众》。作家梁实秋读完《乌合之众》后感慨，人多势众的时候，往往是不讲道理的。当你想去合群的时候，你就必须放弃自己最真实的一些东西，去接受这个群体的一些东西，包括他们所信奉的观念，他们所追逐的目标。可是当你这样去做的时候，你其实是在远离自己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确实是越合群，越庸俗，越没有自我。几千年的历史中，人类社会几经变革，朝代更替，初看起来似乎是发生了重大的政治变化，或者是外敌入侵，可是仔细一看，最根本的原因是民众的思想发生了重大的转变。举个最简单的例子，奴隶社会的时候，奴隶们甘愿为奴，总觉得自己天生就这命。后来有些人意识到不对劲，高呼人人生而平等。这些口号一开始被人嗤之以鼻，可是他们不断重复喊着，时间久了，竟也深入人心。人们自发起来反抗为奴的命运，反抗的人多了，奴隶社会就成了过去式。勒庞说，在一个种族中，没有什么比世代相传的思维定式更稳定的事物了。确实如此，主宰人类命运的最强大的力量，就是他们内在的思维定式。这种思维定式，从人们来到这个世界开始，从人们的脑袋刚懂得接受和处理信息开始，就在影响着他们，试图改造他们。这也是几千年人类的潜意识和无意识。因此，一个人要改变，是不能外在去打破的，他只能从内在一点点去打破自己。像一颗鸟蛋，从外打破就会毁了它。可这颗鸟蛋若是从内部被瓦解，鸟就能挣脱出壳，长出羽翼，从而自由地飞向天空。所以黑塞说，鸟要挣脱出壳，但就是整个世界，那些曾经塑造我们，后来困住我们的观念，就是我们的世界。我们终其一生都活在这个世界里。因此我们总是说，改变命运的方法其实就是转变思想。同一种认知，任你如何去改变，也只能产生相同的人生。要没换的话，将水换了多少次，也还是同样的效果。人来到这个世界，他所接受的文化和教育，以及日复一日熏陶他的传统，构成了他人生命运的第一道围墙。正是基于强大无比的文化、传统、观念的稳定性，这个世界就产生了不同的群体。不同的文化、传统、观念会造就不同的人，相似的人就聚集在一起，构成了群体。这世间到处都是人，所以这世间到处都是群体。两个人就可以构成一个群，第三者若想加入这两人的队伍，
大概也需要跟这个小群体有一些共同的东西。心理学家勒庞所谓的群体，也不是普通意义上的人群，大街上车水马龙，可大多数人彼此毫无关系，既没有利益相关，也没有共同追求。这个时候就没有群体，只有汹涌的人群。在这人群里的人，可能还在思考着自己的格格不入，他们就是独立的个人，有自己的思想，有自己的个性。究竟什么是群体？一些想法相似，追求相同，同样遵从某种思想观念，这些人聚集在一起。但这还不是勒庞所说的群体。勒庞是这样定义心理学上的群体的：群体这一词本身是指具有某些共同特点的人群，但从心理学上来说，有着截然不同的意思。在某些特定的情况下，或者说只有在这种情况下，一群人会拥有全新的特征，这与组成群体的个人特点完全不同。每个人的自我特性都会消失不见，所有人的感情和思想都朝着一个共同的方向发展。这个集体一旦形成，就是一个有组织的群体。由此可见，群体随处可见。这些人聚集在一起，有共同的生活目标，有共同的指导思想，即便他们做不一样的工作，在不同的地方，他们也都在传播这种将他们联系在一起的东西。今时今日，互联网快速发展，信息快速传播交流，很多人即便天各一方，也因为某些共同的观念而形成一个隐形的群体。生而为人，无所不在枷锁之中。群体一旦形成，就会产生一个指导这个群体内所有人的主宰性的观念。这种观念会要求人，让人朝着群体要求的方向发展。因此，群体里面的人的个性会越来越模糊，个人性格会渐渐消失，所有一切都会朝着群体所要求和指向的方向前进。勒庞说，不管是什么身份的人，不管他们的性格、工作环境、社会地位及智力水平如何，一旦形成一个群体，就会产生一种强大的集体心理。这种集体心理能够掌控他们的思考方式、他们的感觉和他们的行动，这和他们独处时所展现的状态截然不同。总而言之，群体里面的人是不需要有个性的，但他们就像一滴滴水，聚集在一起，就会产生一种强大的压倒一切的力量，势不可挡。因此，群体一旦形成，就会有一些很明显的特点。独处的时候，个人能控制自己的反应能力，而群体却被冲动、激情所控制。个人的感受在集体情绪面前直接被淹没，群体的强大力量是个人利益和自我保护意识无法匹敌的。个人的思考容易被群体淹没，使群体里的人丧失独立思考和判断的能力。有个心理学家做过一个实验，他召集了一群杰出的观察家，他让大家观察了物体，自由挑选印章盖上，然后当着他们的面演示灵魂显形，然后在石板上记录下来。后来，这群杰出的观察家竟然全都相信，真的有超自然的力量存在。可心理学家告诉他们，那些作弊的结果是他动了手脚，才有所谓的灵魂显形。勒庞总结说，集体观察是错误率最高的，它往往只是某个人的幻觉。通过传染，
暗示给别人。有些演讲善于煽动集体情绪，让那些人与平时的表现截然不同。勒庞也说，在群体中，蠢人、白痴和妒忌者不会再感到自己平庸和无能，而是产生了一种强烈、短暂却巨大的力量。所以很多时候的合群，其实就是我们改变自己去迎合别人，甘愿被捆缚的过程。在集体心理中，个人的智力差异被严重削弱，个性也微乎其微。这些本是我们区别于其他人的重要的东西，被群体的共性淹没了。在群体里，集体无意识的特点是主要特点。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勒庞认为，主要因素有3点。第一，群体中的个人会因为自己身边有很多人，觉得自己掌握了一种不可战胜的力量，群体感情就成了主要感情。当他一人独处的时候，他就会失去这种力量，失去这种安全感。于是他越发渴望融入群体，也越发享受群体带给他的安全感。第二，群体具有很强的传染性，个人加入群体后，很快就会被影响。当你身边的那些不断给你讲述他的生活是多么正常，是多么美好，我相信很少有人能像黑塞说的那样，我知道你说的那种生活很好，但我依然想做我自己。很多人在这种不断被灌输进来的观念里，大概也会觉得这么多人都说那样很好，或许真的很好吧，然后会告诉自己，自己也应该那样去做。如果不那样去做，就是和这个世界作对。第三，群体中的人更加容易接受暗示，更加容易被管理。勒庞说，当一个人失去自己有意识的个性时，就会轻易地服从群体中领导者的心理暗示，轻易被统治。所以勒庞还说，只要属于有组织的群体中的一员，人就在文明的阶梯上倒退了好几步。人要想进步，就得脱离某些低级的东西，去反思生活，超越现在的自己。人一旦进入群体之中，很多时候就会身不由己地接受被领导的命运。他一旦不听话，表现出与群体不一样的地方，就会被排挤出这个群体，成为一个不合群的人。因此，为了合群，为了守住在群体里的那种安全感，他必须压抑自己本身的一些渴望，跟随群体主张。任何一个群体都会有一个领导者，不用我说，每个人都能在生活里随处可见。群体无处不在，正是所谓的人以群分。在一个群体里，会有一些东西简单粗暴，他告诉你要这样，要那样，却从不告诉你为什么要这样，为什么要那样。当然，群体是不讲道理，他们不寻求真理，只是不断地重复宣传一些东西，反反复复1000次、10000次、无数次，直到让每一个群体里的人都觉得我必须这样做，我只能这样做，然后像病毒一样，让人身心都被侵染，都被影响。有些假的东西被重复的多了，也就变成了真的。与有些莫名其妙的东西相处久了，你也就习以为常了。当你身边所有人都坚信某件事是对的，你若是觉得不对，不管这件事是多么荒谬，你都是错的。这就是少数服从多数。一旦你坚持自己，他们就说你不是一伙的，你不合群。
群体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唯有当你与它保持一致，才是合群，否则你就会被踢出去。可人生太多的东西都不能从众，我们只能活一次，我们应该自己去选择自己的人生，因为唯有自己才真正清楚自己真正想要什么，只有自己才真正清楚自己到底喜欢什么，并且当你去思考自己真正想要什么的时候，一定要独处，不要去询问你周围的人群的意见，他们不会比你更了解你。最可怕的是，你周围的人可能也生活在某个他们自己都不太清楚的群体里，他们所以为的自己的想法，其实只不过是那个群体里最流行的观念而已。每个人都是第一次来到这个世界，他人的经验也只是他人的实验罢了。有鉴于群体无意识的特性，他们很容易被影响，也很容易被领导。因此，任何一位领导者都想打造一个有凝聚力的群体。领导画的大饼就是群体成员追求的目标，领导描绘的美好前景就是群体成员前进的动力。若你不仔细思考，不重新回到自己内心，然后再看出去，你都会觉得他描述的真是一种美好生活。确实，要是描述的不美好，也没人愿意去相信。但那种种无视人的个性的差异，只着落于一些表层的东西，所以便不得不在美好后面打上一个问号。我总觉得我这样的人，以前在外面上班的时候，就始终是一个让领导无可奈何的人。我不吃他们画的大饼，他们画得越努力，我就觉得越荒诞。当大家挤在一起，无休止的开会传达精神的时候，我想的是，这不过是洗脑。我也曾努力想要融入工作群体之中，可是我心里又太清楚自己是什么样的人了。我知道我不会习惯那种东西，我心里住着一匹狼，不愿被管教，也不必想着与这世俗同流合污。但我也曾一次清楚地感受过群体的影响力，甚至那一刻也置身群体之中。第一次是大学的时候，听一个赋能演讲，演讲的人太善于调动听众情绪了，听着听着，群情激动，每个人都相信自己似乎无所不能，能够做到一切，那种力量不知道从何而来。但那一刻就是那样相信自己，觉得只要跟着他走就能功成名就。但走出来仔细一想，他所讲的那些东西全都经不起推敲。群体是不讲道理的，讲情绪。在星座上，我是一个孤僻的人，有时候想想也确实是。人群喧闹的地方，我总是会敬而远之，因为只要稍微融入，就能感觉到那种扑面而来的观念的压迫。我过于势单力薄，无法长期承受那种压迫感。我不求孤独，但也不想自我淹没于汹涌的大海。生而为人，在自我和外界对抗，这场战争确实很难。因为你只有一个人，而这世间很多观念都会从四面压迫而来，试图收编你的灵魂，让你举白旗，主动投降。后来明白，其实每一种观念背后都是一个群体，当你与这种观念背道而驰，就是不合群，心灵上的孤独便已经产生。可是若你为了合群去顺从这种观念，那你又会离自己越来越远，要么孤独，要么庸俗。
但或许也可以有第三种选择，在孤独与庸俗之间找到一种平衡，既可以走进闹市去追寻自己想要的，转身也可以走进自己，去看到自己内心深处常年盛开的花园。我们是这世间最渺小的个体，但无论何时都可以在内心筑起一道篱笆，去遮挡这个世界扑面而来的挤压，拒绝成为乌合之众。事实上，勒庞所谓的乌合之众，恰是那些失去了自我后聚集在一起抱团取暖的人。我们的自我，我们的灵魂，会让我们即便在满身污泥的时候，依旧一脸灿烂。